Mala ultrat sunt. The time to repent is over. 欢迎收看《不止游戏》第111期，我是乔伊。盾牌，人类最原始的武器装备，在远古文明就有盾牌的出现。早年间的盾牌是木质盾牌，没办法在历史的长河中保留下来，因此最早的盾牌起源已经不可考了。在很多的游戏和影视作品中，盾牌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道具，基本上都会有出现和设计。不管你是有全亚兰最好的盾，还是烂了口的美队盾牌，它们的作用原理都是一致的，尽可能挡住敌人的攻击。在冷兵器时代，盾牌的应用十分广泛，而且在不同的文明和兵种中，盾牌的类型和使用方式都有很大的区别。所以这期节目，我们将与四川兵器联合会议一起，来给大家讲述这些盾牌的历史、实战和技法演示。大家在中学的时候，应该都学过文天祥的《过零丁洋》，宙斯的第一句“辛苦遭逢起义经，干戈寥落四周星”，里面的干戈就代指战争，而干也是盾牌最早的叫法。中国的古代盾牌主要有青铜、钢铁、木牌和藤牌这几种。盾牌演变到宋朝，其结构设计已经在千百年来的交战中基本定型。宋朝将这种单兵使用的盾牌称为旁牌，最常见的是这种长五边形的步兵旁牌。这种步兵旁牌是由一整块木板支撑，这种盾牌比较大，还可以用一根木棍支在地上，这样士兵就可以躲在盾牌后面投掷梭枪，同时兼备防守和进攻，能够有效抵挡北方游牧民族的骑兵突袭。和步兵旁牌类似的还有一种叫立牌，立牌的形状结构和旁牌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，但除了木质的还有竹制的，就是用很多根粗竹竿再用牛皮捆绑在一起。除此之外，立牌要比旁牌大一些，虽然不太方便携带，但可以直接立在城墙上，给守城的将士提供一定防护。宋朝同样也有给骑兵使用的盾牌，就是这种圆形的骑兵旁牌。这种盾牌也是由木头制成，但和大家印象中不同的是，它不是用手去抓握，而是直接绑在手臂上，这样能保证骑兵在冲锋陷阵时不被箭矢杀伤，又不会妨碍骑兵们在马上弯弓搭箭。到了明朝，由于热兵器如火铳和各类火炮的兴起，明军所装备的盾牌也开始走向轻量化，反正怎么样都防不住火枪，那干脆还不如减轻装备重量，提升军队的机动性。所以从明朝中后期开始，除了此前的木质盾牌，还逐渐流行起了柳条、藤条编成的盾牌，并对刀牌手的士兵训练、作战技法都有详细的记载。藤牌在我国历史上使用时间其实并不是特别长，所有的明代的刀牌手，他们最使用的最基本的武器，一个是标枪，一般会携带2到3支；另一种就是腰刀，我的右手会拿一支标枪，然后可以看到我的左手，藤牌固定在我的手臂上，然后在藤牌和手臂之间，我把我的腰刀插在里面。当比如说我对面站着一个枪兵的时候，如果我贸然的拿盾去推他的枪头的话，很有可能我自己就被暴露。遇到长枪兵的时候，首先我要拿我的标枪去干扰他，这样他的枪让开了，然后我这时候顺势把刀抽出来上去，我离我的敌人非常远，我扔第一支标枪出去，他闪开了，然后我往前冲的时候，他的枪回来了，那这个时候我就要快速抓住我的第二支标枪出来继续扔，然后继续把刀迅速拔出来去威胁他。这就是剑盾兵基本的一些战斗的方式和操作。说完了中国的盾牌，我们再来聊一聊欧洲的盾牌。欧洲的盾牌材质大多也是由木头为主，但由于年代和作战方式的不同，演变出大大小小不同种类的盾牌，包括手持盾、笔直盾以及不同造型的罗马盾、小圆盾、围巾盾、针形盾等等。小圆盾，实际上这种盾在亚欧大陆都非常的流行，这种形制的小圆盾伴随他们使用了几百上千年。简单先说一下盾牌的两种持握方式，像刚刚的藤牌，它是固定在我的手臂上，那种被称为臂盾，像小圆盾手掌握住，这种被称为手盾。手盾的话，我可以把它完全的举在我的身体的前面，
那么实际上虽然盾看着小，但是它的覆盖面很大。只要我把盾举在这里，对手实际上是无法是打不进来的。欧洲历史武术里面对这个小盾的研究最早是13世纪的瓦尔普基斯剑典，他们这门武术的特点是剑盾合一，会有非常多的剑和盾同时使用的技巧，然后依靠这个盾的防御力离对手越来越近越来越近，然后这个时候当对手被这个盾吸引到注意力的时候，剑就斩了上来。然后在之后意大利有很多门派也会武术门派也会使用这种小盾，当他们那些武术的话就可能和这个不太一样，有的会盾和剑会区分开来使用，可能是盾护在前面，然后剑会做更大的斩击的动作，或者是刺剑，把盾护在这里，用来隔挡对方刺过来的剑，和我防这样刺出去。相信大家经常在游戏中见到这两种盾牌，如你所见，这样盾牌非常适合格斗，可以使用各样的技巧，它不只可以用来防御，同时也可以用来攻击。如果大家去研究历史，会发现这样盾牌更多的是被一些士兵所使用，而在近距离激烈的战斗中，这样盾牌可以使用各种方式来缠斗。当敌人攻过来时，我可以用剑进行攻击，也可以用盾牌进行猛击。在战争中，我们更多会看到大家使用各种各样的列队的阵法，而剑盾兵首当一般来说会首当其冲在前方，他们的作用不仅是为了抵挡箭矢，而且可以为后面没无法手持长盾的我们的矛兵提供掩护。如大家所见，我将盾牌上面画了各种各样的图案，因为盾牌到了后期已经成为了骑士文化的一种象征。大家可能听说过盾徽这样的词，所谓盾徽，如字面意思所见，就是盾牌上面所画的各种各样的徽章。所以说你们可以在后面看到一些很有名的盾徽，比如说英格兰的狮子、法兰西的鸢尾花以及德意志的双头鹰，它们都是盾徽的标志性象征。大家可以发现一些很有意思的东西，宝马它的全称其实是巴伐利亚汽车制造厂，所以它那个 蓝白色的这个标志其实是巴伐利亚的文章。骑士有了充分的盔甲以后，他们已经不需要反甲来保护自己，他们自己有盔甲就可以抵挡住所有刀剑的攻击。为什么我们后来还会看到骑士身上有一个小盾牌呢？其实这是在他们的比武大赛时候的一种计分的东西。当时骑士会把一个木质盾牌放在自己的肩膀位置，然后对方的骑枪如果冲到他盾牌，那自己就会被扣分。在后期，盾牌几乎只有低层士兵以及中层的军士才会使用，而高等全身板甲骑士是很少使用盾牌的。如大家所见，盾牌的这种绑法可能会跟大家想象不一样，它是一种斜上的方式绑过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当这样子的话，我把我的手收进来，我就可以很舒服的把手搭在我的腰间，敌人从这边来攻击几乎很难攻击到我，攻击我头我稍微一抬就可以挡到，攻击我腿我只要往后一蹲，这样也可以挡住我的腿部。如果敌人从右边攻击的话，我不一定需要用盾牌这样去挡，我也可以用我的另一支剑去隔挡别人的攻击，只要挡住别人的攻击以后，我可以立马进行反制。而在盾兵之间对决，你的脚攻击角度显得尤为的重要，如果你只是单纯的刺和劈，对方盾牌很容易就可以把你给拦下来，所以你需要用各种刁钻的角度挡住别人的攻击以后，这样子来进攻对方的头部，打回来也可以这样子进攻两侧，灵活用自己步伐来进行左右的一个位移来攻击对方的扣打。这再介绍一下维京盾。维京盾应该大家都很熟悉了，古代的维京盾都是用木头的，它的持握方式也是靠手臂拿着这样去使用，臂力都是非常强的。当他们使用这些武器来战斗的时候，当然刻板印象里就是维京人都是粗鲁的野蛮人。他们对维京人的研究认为，维京人同样会使用盾来感知对手的力量，然后我用我的一个盾去把对手的盾和剑同时给挡住，像这样子，然后我去找
然后我用我的盾去挤压它，然后去找它的位置。这个时候斩进来，比如说我在离它比较远的时候切进去，用这个位置去勾它的盾，勾出来以后拿盾把它给贴住，让他的手展不下来，然后这个时候去击杀。包括维京盾在内的很多盾牌不会选择完全正面持盾，原因嘛，大家看视频就很清楚，因为维京盾是一个没有幅度的圆盾，我这一脚踹上去动能就会被对面全部吸收，但如果对面是倾斜角度持盾，受的冲击力就会变小，以便及时调整进行反击。这就跟砍柴火一个道理，如果是正面直盾，别人一刀下来或者拿长斧这样的重型武器劈下来，这种木质盾牌就很容易被砍裂，如果是侧面直盾，就能利用这个弧度把动能给分散了。从上面的讲解和实战演示中，大家也能发现盾牌不只是一个简单的防御工具，也具有一定的攻击能力，尤其是和刀剑的配合下，可以利用盾岩盾面对敌人造成很大的杀伤。我将盾挡在这边的时候，它基本上封锁了它所有对我的攻击路线，而我是可以攻击到它的下面。对，另一种途径呢是直接用盾面撞击，或者是在近距离的时候从下往上发力撞击敌人头部。也可以进攻对面的胃部，容易把对面打岔气，因为这个地方神经非常多。当然了，虽然一名训练有素的盾牌手看似攻守兼备，但也并不是完全的无懈可击，人们在千百年来的交战中也在不断的累积经验，想尽办法如何对付这些持盾牌的士兵。比如说我在手持双手兵器的时候，因为我只有一个打击武器，不像他有两个，我很难说把他盾先拨开再进行攻击，这种时候就可能出现踢盾，迫使对面将盾沉下去，这时我在对他进行打击。关于盾牌，大家可能有个比较感兴趣的地方，就是我们在黑暗之魂等游戏中见到过的一个招式盾反。在游戏中的表现是看准敌人武器砍过来的一瞬间立刻挥盾给他弹开，然后敌人就会出现一个较大的防御破绽，这时候就能给出巨大伤害的一刀。在游戏中这看起来很爽，尤其是盾反成功收益很大，但真实的战争中盾反这招有用吗？我们来演示一下，比如说塞纳这进攻我，这个动作非常大，而且你有过大的幅度的动作会暴露自己的，把自己的中线卖给对面，所以这个动作是非常危险的。比如说我来演示一下，我攻击他，如果他用这种弹反动作来防御的话，因为他失去自己的中线，对自己的躯干中央要害处没有进行保护，所以这时候他是非常危险的。我们正常的防御一般是怎么做呢？比如说你进攻我，非常快速非常有效，它其实用小幅度动作既能保全自己也能对对面造成有效的打击。所以盾反这招听起来好像是那么回事，但实际上并不实用，因为你在游戏中都知道盾反是要算准时机的，要是不熟练十有八九就会盾反失败然后直接中招，游戏可以重来但现实不能，现实中挨一刀就没了，所以基本没人会像游戏那样盾反，更何况游戏盾反了是要给你奖励，敌人会刻意做出破绽，但现实中就算弹开敌人的攻击他可能会立刻回砍过来，因此盾反在真实的战斗中并不实用，老老实实拿盾挡着就行。最后我们来聊一聊现代的盾牌，现代的盾牌和古代本质上没有多大的区别，无非就是随着科技的发展做盾牌的材料更好了，能造出更坚硬和轻便的盾牌。如今主流的盾牌为两种类型，防爆盾和防弹盾牌。防爆盾主要是用于警察应对骚乱等情况，一般来说防不了子弹，主要作用是抵挡一些暴徒投掷的石块液体等物品，我偷再结合警棍和非致命性武器进行反击，只有少数的防爆盾可以抵挡小口径的低速弹，而防弹盾牌基本都是军队和特警使用，在正面战争中用的较少，因为能防弹的盾牌都比较重，一般适用于势力有富裕顽抗的敌人 CQB 的情况居多，视情况而定，对付中小型口径的子弹可以使用手持的防弹盾牌，有些盾牌的造型设计还肩带射击孔位，或者组成战术队形让后面的队友进行攻击，如果要抵御威力较大的步枪弹就得使用轮式的防弹盾牌，因为实在是太重了，只有靠带着轮子的推着走，或者目前新推出的一种带悬挂的系统，这样就可以减轻负重带上重型的防弹盾牌，
同时盾牌随着科技的发展，可以像古代装剑刺一样的小道具。现在的盾牌能够添加各种功能性的道具，如更安全观察的潜望镜、LED 灯矩阵或者大功率灯组成的闪光盾，在黑暗的室内可以闪瞎敌人狗眼，或者前面能带电击效果的，靠近一个盾牌猛击就能让袭击者失去抵抗力。而在未来的电影和游戏中，盾牌被设计得更为先进，甚至能安装在手臂或者外骨骼装甲上，遇上激烈的战况可以从手臂展开抵挡攻击。总的来说，盾牌从远古文明就诞生的武器装备，陪伴人类经历了漫长的岁月发展至今，而未来这种结构简单的武器装备仍然能在战火中拥有一席之地。感谢收看本期的不止游戏，喜欢的观众朋友们可以点击关注，我是乔伊，我们下期再见。